不管别人怎么说，请你走好自己的路，别去理会那些不相干的人。你不知道我经历了什么，就不要随意评价我，别去理会那些莫名的疏落。你认识的人那么多，但是真心的人没有几个，再怎么改变也做不到没有缺点。生命是一段旅程，自己选的路会也要走完，有梦的人才不会嫌它遥